你想他吗？还是在自己自言消遣？明明爱着，偏偏要表现得不太明显。未能如愿，却沾染了你很多的习惯，各自盘算，在不经意间挑战了对方底线。哎呦我操！你好大！哎，你好，你好可爱呀！你们要把我当零食吃啊？说到零食，看视频的时候就喜欢吃点零食。正好我在得物买的德芙巧克力礼盒，优惠后才1块钱，因为首次下单有10元无门槛或满20减18的优惠券，关键还包邮，快去评论区看看吧。现在知道该玩什么角色了吧？有人吗？哎，啥情况？哎，滚！Nope. Pardon. Amaterasu。你跟我玩阴的啊！